大家好，我是住在巴拿马的 Dora。那为什么要拍这个柜子呢？主要是因为在家里，因为防疫的关系，所以已经在家里待了1个礼拜了。然后呢，之前就是有去超市买了许多的粮食，因为现在巴拿马的防疫政策是，每周有固定的时间可以出去购买食物，所以当然尽量还是少出门啦。所以我们就已经先囤了不少食物了。就是一些罐头类的，那等一下就一一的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咯。好，那现在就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到底我们在巴拿马的超市都买了一些什么必备的一些食物，在家里就是可以随时煮来吃。然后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当然米是不可少的。这里有就是小包装的米，因为就跟我就2个人吃左右的分量，这个应该可以吃得快，我们家应该是可以吃到1个礼拜左右。然后还有一些 pasta 意大利面，这些都是在超市很常看到的一些牌子，像这样的 pasta。然后这个是松饼粉，所以你平常在早餐的时候也可以吃。然后我们就买了大概3包左右的量。最不可或缺的当然一定是咖啡了，因为我跟我先生都非常的喜欢喝咖啡。然后因为牛奶，像这边有保久乳，保久乳刚刚没有拿出来，那大家也可以买像这种一般的奶粉也可以。然后再来就是因为毕竟防疫在家也是蛮无聊的，所以会买稍微有一点甜的东西，像这种可以泡的可可粉。然后我们等一下来介绍罐头类的。再来就是除了这边的罐头类啊，然后介绍罐头之前跟大家讲一下，这边就是我之前有介绍过的，在别支影片有讲到的一些豆豆，就这边很喜欢就是豆豆配饭，然后都有不同的名字，然后买了2包放在这里。那罐头类就买的比较多了，因为比较好保存，不像说一般的青菜啊，就是可能你放个几天就会没有办法再吃，就会坏掉。所以我们就买了玉米罐头，然后还有蘑菇的罐头，鲔鱼罐头就买了4种，然后还有像这种豆豆的，这个叫什么青豆吗？然后还有这种混合里面有蔬菜的一些混合的罐头，然后还跟鱼罐头也有。再来很重要的就是油不可少，所以这个是我们之前去这个当地的 Price Mart， 类似像 Costco 的一个量贩店所购买的比较大罐，你看它容量就有2公升，所以这个可以用很久，可以吃很久。然后我特别要介绍的是这个 Real Thai， 这个是泰国进口的米粉。然后因为我们毕竟台湾人是真的很喜欢吃面食，然后我是在 Super 99找到的，很便宜，大概$1点多左右。然后我觉得煮起来也是非常的不错。像我自己就囤了，我那时候疫情开始的时候我就买了比较多。你看我这边还有2包，而且它有分粗的跟细的。我觉得大家如果有去 Super 99的话，可以去看一下有没有这个。然后它还有卖它一系列的酱料。就是还有他们的那种酸辣的调味啊，绿咖喱、红咖喱的，所以我觉得还不错。好，这个大概是我们近期放在家里的一些食物，当然冰箱里面还有，但冰箱就是属于比较多是那种要保鲜的，例如说鲜奶、肉类、蔬菜。那我们来看看底下的冷藏。冷藏的话，就是像我们有买像这样子1大盒的麦片。然后面包，还有我们就是酱油跟保久乳跟一些水果，还有松饼粉啊，然后可可粉之类的。然后蔬菜就真的是没有买太多。然后刚刚讲到的泰国酱料，你看像这个，我觉得这些都拿来平常改变口味是还不错的。然后它有分很多种，然后我们几乎是把所有的酱料都有买回来，像这种酱料。然后还有一个鱼露。对，鱼露的，像这种，我觉得都不错这大家有时候想要变换口味的时候可以参考一下。
OK， 那我们的今天影片就简单的介绍一下我在巴拿马防疫的期间大概是买了哪一些食物。然后昨天听到新闻讲说确诊人数已经超过700人了，所以希望大家还是要多注意，少出门，然后请戴口罩，请洗手。那祝大家都平安健康咯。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拜拜。拜拜，ciao。